今天早晨的9:31，搭载着神舟十六号载人飞船的长征二号 F 遥十六运载火箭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点火发射。大约10分钟后，神舟十六号载人飞船和火箭就成功分离，进入到预定轨道，航天员状态良好。酒泉卫星发射中心宣布，发射任务取得圆满成功。5、4、3、2、1，点火！随着点火指令的下达，中国航天员的专属座驾长二 F 是配出了熊熊的烈火。距离发射塔架1.5公里的位置，我们依然能感受到的是地动山摇的震撼感，同时也能听到震耳欲聋的声音。虽然我们每次的直播报道都是在距离1.5公里进行报道，但是这个震撼感依然是每次30号早上9:31，点火之后12秒程序转弯，120秒逃逸塔分离，助推器一级火箭逐次分离，经过约10分钟的飞行，顺利实现船舰分离。长征 2F 火箭准确将神舟飞船送入预定轨道。3名航天员指令长景海鹏、航天飞行工程师朱阳柱、载荷专家桂海潮状态良好。哎呀，不错，哎，挺好挺好。现在你看看外面，哎呀，真漂亮，漂亮漂亮漂亮，知道吗？计划进驻中国空间站在轨驻留约5个月时间。景海鹏是第4次飞行，朱阳柱、桂海潮首次执行飞行任务。太壮观了。神舟十六号任务是中国第11次执行载人航天任务，是中国空间站完成在轨建设、进入应用与发展阶段后的首次载人飞行任务。航天员乘组首次进行精细职责分工，适应空间站多舱多船运行管理以及大规模跨学科载荷实验试验的需要。根据火箭飞行数据及北京航天飞控中心监视计算，长征二号 F遥十六火箭已将神舟十六号载人飞船准确送入预定轨道，翻板展开，工作正常。我宣布，神舟十六号发射任务取得圆满成功。稍早前的早上6:42，3名航天员景海鹏、朱阳柱、桂海潮身着舱内航天服，表情轻松，从航天员公寓问天阁出发。总指挥长同志，我们奉命执行神舟十六号载人航天飞行任务，准备完毕，是否出征，请指示。航天员景海鹏，航天员朱阳柱，航天员桂海潮，出发！是。领命之后，三名航天员向欢送人群挥手致意，在送行人群的口号声中，登上车辆前往发射塔，踏上飞天之路。凤凰卫视霍伟伟、贺运，酒泉卫星发射中心报道。